回来我孙子李天龙，李天龙是成都军区西藏军分区52旅7765队，07年年末当的兵，08年去上那个平乱去了，就那个那叫什么，拉萨平乱去了，去了一年，有了7天病，这中间坚持带病没给看病，完了回来以后09年10月末。就是有病，发高烧41度，还是发高烧。给那按照啥呢？按照流感给治的，没送医院看去，在部队院里边又回送，20多天隔离了，隔离20多天。差了不2天就回家了，回来了就回来了。你回家，我那孩子不愿意回来吗？没给我检查，没送医院看病，就在这种情况下，这孩子照顾。身体就非常就垮了，回来我就问那个民政局，我要看答案，答案里边他说里边啥也没有，没有资格看答案。我说为什么没有？我没有资格看呢？我说我孙子在部队隔离20天，啥病我得知道啊，瘦的像麻杆的，掉38斤粪呢，啥病掉38斤？他说的啊，那个你，我说如果我没有资格看，你得负完全责任。结果完了就把答案就给你打。这个来两次，那个我解决。头一次给我那个，哎，我让他给我平安，他不给我平。我是为我父母的事情上网，那个上网。我叫吴成英，我父亲是52年参加空军，以后参加抗美援朝，然后在唐山机场，52年参加53年呢是在参加抗美援朝，是在那个齐齐哈尔机场，空军。然后53年，在南云机场受阅，领导的受阅。然后54年以后呢，在唐山机场任空巡哨炊事班长。然后是六月受伤，64年的8月份。就在唐山255医院住院的时候，空军司令部的给养科长张书凡到255医院把我母亲直接接到北京空军司令部西门住下，一个房子住下，然后就到空军总院做手术。做完手术以后呢，在65年的1月份，就是父母和我弟弟，还有我的一家四口的4个人的户口都给取出来了，取出来，然后我拿着户口回学校了。我是空军中将院、辽阳院的一个警专干部，这个99年专业，脱离的专业的指标，但是在专业过程中呢，因为部队专业的程序和手续混乱，再加上地方的安置呢，出现了问题。按照部队领导的原来出来的时候的承诺和西递延，按照他们的要求做，最后呢，部队和地方呢就互相推脱责任，造成了我一个正常的军装干部来回跑啊，上访了10多年、12年，尽快把问题解决了，照顾他，弥补我没有尽到对我母亲的这个孝道，我想有这样个机会，尽快的让我，对我20年的经营和对20年的这个部队的这个服役吧，有个好的交代。谢谢，就希望这个警卫和国家领导人，能够对我们有所不忍。谢谢了。